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项目是用免费的这个 AI 工具，高效率生成梵高风格的图片。那这类风格的图片往往很火爆，梵高本身的作品就有非常大的流量，深受各大人群喜欢。只要学会了这个方法，月入过万是轻松的。那么第三点就是这个项目的一些优势啊。那么在做的过程中啊，它这个用到都是免费的这个 AI 工具啊。那么第二点就是它制作起来非常简单啊。第三点就是无脑复制粘贴啊。那本节课就给大家简单的讲到这里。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的这个硬件准备啊。那么准备这个手机一部啊，电脑一台，因为电脑操作比较方便。那么第二点就是这个账号准备啊。那么我们需要注册啊，必须要求1机卡1号啊，注册这个自媒体平台注册，可以是抖音，也可以是 TikTok， 也可以小红书啊等等。那么第二点就是养号。那么第1到2天呢是刷视频、点赞、收藏啊，模仿一个正常的用户啊。那么第3天就可以修改你的这个资料了，然后去发布作品就可以了。那么一天呢这个发布作品的这个次数为2到3次啊，早上或者下午发，有时间就发啊，这个是没有什么限制的。那么第3点就是这个软件准备啊。那小红书啊，如果是电脑端的话啊，我们打开这个链接就可以了。这里登录啊，这里直接登录啊，也可以是这个扫码登录，也可以是这个手机号登录。那么如果是这个手机版的啊，咱们可以点这个链接去下载，也可以在自己的这个应用商店里面去下载。那么第二点就是这个 TikTok 了啊，这个是需要外网打开的。那么第3点就是这个外网环境这个环境的搭建啊。那首先我们点这个服务商这个链接啊，然后这里啊，它会让你注册，输入自己的这个邮箱啊，邮箱可以是多种的，然后输入自己的一个密码，然后去注册就可以了。那它打开后是这个页面，那么这个是需要购买的。那我们点这个左边的这个购买订阅，然后咱们可以买这个20的，也可以买这个25的。如果就是轻度使用者的话，买这个25是性价比最高的。那买完之后呢我们要下载一个 T 的这个软件啊，这是它这个链接啊，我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么如果就是不会下载的，我们到这个文档里面去查看这个教程啊，这里面讲的都非常详细啊。那我们把这个 T 下载好之后，我们点这个音乐盘啊，再点这个一键订阅，复制这个订阅地址啊，打开我们的这个 T 的这个界面啊，它大概是这个样子啊。那我们会看到左边有这个配置啊，粘贴这个地址，选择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这里我已经给大家下载好了。下载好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常规啊，把这个信用代理给它打开就可以了。那这时候我们再测试一下这个 GPT 是否能打开啊，它是正常的打开的，说明这个是我们已经搭建成功了。到 AI 工具这一部分呢，就是这个生成图片的这个软件Leonardo AI。那这些工具呢，都是需要这个外网环境才能打开的。我们点这个开始使用就可以了。那这里是我登录后的一个页面，如果没登录过，大家可以去登录一下。那么第3个就是图片变清晰的这个软件Upscale， 我们可以用这个软件去帮它修一下这个图片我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么下一个就是图片生成视频软件的这个地址Pika， 那这个是生成这个视频用的，也是非常不错的这个软件。那接下来就到这个谷歌邮箱这个注册了。那各大类的这个软件注册都离不开咱们的这个谷歌邮箱咱们点进来之后呢，点这个创建账号，点这个个人用途，这里跟着它这个提示注册你的这个谷歌账号也是非常简单的。那么最后一点就是这个破解版的剪映因为我们把这个视频导出好之后，我们要给大家做一下这个简单的剪辑那破解版这个剪映呢是非常好用的。那这个安装包我也会放到这个文件夹供大家去使用那么所用到的这些软件的地址都会放到这个文档里面供大家去使用那么第4点就是这个指令准备那这些指令呢，我会在这个下节课给大家讲一下如何去正确的使用那首先我们需要搭建这个外网环境，进行谷歌邮箱注册这一点我在第2节课已经给大家讲过了。那么第2点就是打开这个 GPT， 复制这个指令，进行这个图片生成的这个提取词
那我们首先要复制这段提示词梵高的作品有哪些？我们点击复制到这个 GPT 然后粘贴发送，它就会帮我们回答这个梵高有哪些作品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复制这个第二段的这个指令你是一位这个 Leonardo AI 的这个提示词生成者，我需要一张梵高作品具有真实感的照片，请你帮我生成提示词。我们点击复制到这个 GPT 粘贴，再进行发送，让它帮我们生成这个提示词那这一段就是这个提示词那怎么能生成更多的这个提示词呢？我们要复制这个第三条这个指令，再生成其他作品的这个提示词我们点击复制到这个 GPT 粘贴发送，它就会帮我们总结这个星空的这个提示词向日葵的这个提示词。那它生成完之后呢，我们要把这个提示词复制到这个 Leonardo AI， 就是我们的这个生成图片的这个软件点击复制到这个 Leonardo 上面来那它代号是这个界面的，我们点这个 Image Creation， 这个是生成图片的这个地方。这里我们粘贴这个提示词然后这里它每天都有150积分是足够我们使用了。我们下面把它关掉，这里就是设置这个比例的，这里可以随便设置可以设置这个3:4或者9:16、16:9都可以的。然后这个模型呢，我建议大家用这个 Leonardo Vision XL 这个模型和这个 Leonardo Vision 这个 XL 版本这个模型那这两个模型呢都是我测试好的，生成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那我们来生成一下看一下。我们再切换到这个 Vision XL 这个模型再让它生成可以看到它生成速度还是非常快的。那这里如果咱们不喜欢的话可以这个重新生成那么如果你觉得这个图片比较好，我们点这个下载到本地就可以了。我们再等一下这个第二个模型生成的这个图片可以看到也是非常不错的。那我们再删掉这个提示词，再粘贴这个下一个这个提示词那比如说向日葵的这个提示词，我们点击复制到 Leonardo AI粘贴生成，几乎是一个无脑复制粘贴的一个操作非常简单我们再换一个模型继续生成，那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生成的这个效果非常的不错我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这个也是不错的，我们点击下载。那我们再删掉这个提示词，再复制这个下一段这个提示词比如说这个夜间的这个咖啡馆，我们点击复制到这个 Leonardo AI粘贴，然后生成，再切换这个模型，再生成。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可以看到它这个画面还是非常不错的它这个也是不错的。我们点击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么下载完成呢，我们要用到这个 Upscale， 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图片呢，有一些它这个图片不是那么高清那我们用到这个 Upscale 这个软件图片变高清这个软件我们点这个上传我们的这个图片然后进行这个修图它正在运行那它这个修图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效果很明显那么它这个是自动保存的。然后我们到这个皮卡这个是这个图片生成视频的这个软件我们点这个下面有一个这个上传图像或视频这里我们选择这个第二张，点击生成。那这是我刚才生成这些视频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个是第一张的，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是第二个这个图片这个是第三个这个图片，都是非常不错的那我们生成好这个视频呢，我们点这个下载到本地就可以了。那如果觉得这个视频还满意的话，咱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如果说不满意，咱们可以让它重新去生成那这里它已经在运行了，我们稍微等一下来看一下这个效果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生成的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我们点这个下载就可以了。那么下载完了之后呢，我们打开这个破解版的这个剪映
们点这个导入这3个视频啊，拖到这个时间道上面，那么给大家进行一个简单的一个剪辑啊。那这里的这个转场，我们可以用这个 VIP 的这个素材啊，因为我们是国际版的，我们点这个转场啊，这个 VIP 都可以用啊。我们点这个推进啊，添加，再到下一个这个转场这个节点，再添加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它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那这里呢是给大家演示一遍啊，所以我生成了这个3个这个视频啊，大家可以去多生成几张图片啊，再进行这个视频的生成啊，都是可以的。那这里我们还可以给大家添加一个这个文字啊，我们点这个文本，添加文本，这里我们可以输入这个梵高作品，这个作品是卧室啊，打一个卧室，这里我们调整它这个位置啊，我们添加这个样式啊，我是给大家简单的去操作一遍，大家可以选这个气泡啊，都是可以的，它这里有非常多的这个气泡啊，都是可以去选择的。那我们接下来进行第2个这个添加这个文字啊，我们点这个文本，点添加。那第2个是这个刘纳河的这个新页啊，调整它这个预设和这个位置。再添加第3个这个文本，添加这个是向日葵啊，我们直接添加这个预设，调整它这个位置。再把这个多余的部分给它删掉，然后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下面这个它这个水印去掉，我们选这个裁剪裁剪它这个水印，点击确定。第2个也是一样的，裁剪确定。第3个裁剪确定。那这里我们也可以给它配一段这个音乐啊，我们点这个音频，再搜索这个梵高。那这里有非常多的这个梵高的这个音乐，我们点击添加啊，添加，多余的部分给它删掉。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整体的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啊。那我们点这个导出啊，它这个是没有这个限制的，我们点这个导出就可以了。那么导出完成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小红书啊，点这个发布上传我们的这个作品啊。那这个标题和这个话题咱们都可以去自己写啊。比如说这个是梵高啊，梵高。然后这个话题我们可以添加这个向日葵，这个咖啡馆，这里我们点这个发布就可以了。这里也可以编辑这个默认的这个封面都是可以的。那我们也可以发送到这个 TikTok 我们打开 TikTok 点这个发布我们是上传我们的这个视频这里还是一样的可以自己去想这个话题和这个标题那这里要求的是英文我们就给它翻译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是非常简单的，我们点这个发布就可以了，非常简单那这就是一个大致的一个操作流程第一点就是达到1000粉丝后开通这个普通联系商单那首先我们打开小红书点左上角3条杠点开创作中心我们会看到这个更多服务，我们点这个博主合作，这里它这个申请条件完成这个实名认证，年龄大于18岁，粉丝量是大于1000那发布这个作品呢，其实很快就能达到1000粉丝的，这个还是非常简单的。这里就是这个笔记的报价和这个联系方式这个是合作的这个广场。那么第2点就是做这个 TikTok 这个装视频计划。那么这个要求你的账户状态是信誉良好的，账户类型是个人账户年龄是大于18岁那么你的账户在过去30天内应该至少有1万名关注者和10万次这个视频观看那么第3点就是做这个知识付费收徒。那么最后送给大家一句话，不要只是学习高手，要成为实战高手。没有一个生意是看鬼的，一切的问题都产生在过程中，越聪明的人越简单。